和你再也不分开，这样你就永远属于我了。陛下今日一早就去了王陵，他一答应，过几日以王后这里安葬令箭。过几日？怎么了？没事，但愿他不要食言。朝中大臣们原本都在担心，陛下。你曾答应过我，要带我一起回家的。如今这里再没有搅扰我们的旁人，我跟你回去，你带我去看那片湖，去看你看过的星星。我和你再也不分开，你只属于我，我也只属于你。世事变幻，矢志不渝。这一次我们一同遵守承诺，这样你就永远属于我了。叶希雾，我们一起回家。